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健康频道。本期节目的内容是太难找了，咳嗽、失眠、掉头发、牙痛、咽炎都有效，这些方子一定要收藏起来。从此不再掉头发。一位老中医开了一个方子，专治掉头发，非常有效。关键是这个方子非常便宜，一共是3种药：鱼肝油、胱氨酸、维生素 B6， 都是1天3次，按着瓶上说明吃几片去吃。记住，3瓶一起吃，不要间断，比其他药有效得多。一个单方不再怕冷。如果有体虚怕冷的朋友，特别是中老年朋友，可以试一试。大枣5到6克，枸杞7到8克，桂圆4到5克，红糖1小块。方法是每天晚上熬水喝。以上原料既可以说是中药，又是我们平时的食品，所以应该没有副作用。至于用量可以因人而异，不一定非得按照我说的数量不可。牙疼药方。牙痛起效之后20多分钟止痛见效。配方：氟派酸和去痛片各2片，同时服下，对大多数牙疼具有奇效。20多分钟后保你吃茶啥香。氟派酸本和牙痛毫无关系，但和去痛片配药却对牙痛产生了奇效。你不妨一试。如果嗓子、牙龈发炎了，在晚上把西瓜切成小块，蘸着盐吃，记得一定要是晚上，当时症状就会减轻，第2天就好了。口腔溃疡药方。口腔溃疡严重时，疼痛难忍，碰都不敢碰，什么都不敢吃。配方：白矾发面用的，用刀片刮下少许细味，以能覆盖创口为准，然后上到创口上，静候5分钟即可。8小时以后即可正常用餐，第2天再上一次药就基本康复了。快速根治脚气的独家秘方。选用同仁堂生产的口腔溃疡散，1元1瓶，脚部清洗后可用消毒棉蘸药涂于患处，也可将口腔溃疡散与婴儿霜混合后涂于患处，连续治疗3天就可治愈。腔溃疡散的主要成分为氢代，在体外对炭疽杆菌、肺炎杆菌、志贺氏痢疾杆菌、霍乱弧菌、金黄色和白色葡萄球菌皆有抑制作用。将口腔溃疡用于治疗脚气是一个绝妙的方法。治咽炎，治一个好一个。金银花15克，桔梗20克，甘枣10克，陈皮10克，金果15克，用1000克水煮开后，再用温火熬至45分钟。过滤后的药汤中加入蜂蜜，分3次服用，连服5到6天即可。此方对疾、慢性咽炎都有奇效。根治胆雾咬牙。睡觉时口含橘皮1块，含15分钟后吐出3、5次，可根治胆雾咬牙。嗓子、牙龈发炎。如果嗓子、牙龈发炎了，在晚上把西瓜切成小块，蘸着盐吃，记得一定要是晚上，当时症状就会减轻，第2天就好了。皮肤粗黑，靠化妆品增白皮肤只能一时厌世，治表不治本。用白醋与甘油按2比1混合，常擦皮肤，1日2至3次，能使皮肤湿润，减少黑色素沉积。1个月后，皮肤其细腻白嫩，洁净光滑，富有弹性，充满美感。
此方对遗传性黑皮肤均有疗效。10. 除面部皱纹，鲜黄瓜汁半两，加入等量鸡蛋清，约1只蛋搅匀。每晚睡前先洗脸，再涂抹面部皱纹处。次日晨用温水洗净，连用半至1月，以使皮肤逐渐收缩，消除皱纹有特效。11. 除面部色素斑，鲜西红柿汁与蜂蜜胺2比1混合，涂脸部，过10分钟后洗净，连用10到15日，能将黑色素分解，皮肤变白红润。12. 牙出血，经常出血或刷牙引起，花椒10粒，醋3两，近2天后口含，一次3分钟，1日2次，连用5天有特效。13. 牙齿变白，刷牙时在牙膏上加上1点小苏打，刷3次后牙齿洁白如玉，牙锈自然脱落。14. 如何治酒糟鼻，沾白醋，擦患处，一次3分钟，1日3次，连用1周。16. 偏头痛，白色的菠萝皮贴在两面的太阳穴上，每晚贴20分钟，可治偏头痛。17. 失眠症，将大蒜白切碎放在小盘内，临睡前把小盘摆在枕头边，便可安然入睡，连续几天可治失眠症。18. 跌打伤筋，将肥菜捣烂，少兑1点小男孩尿，贴在伤处几小时即可消肿，3日后可以恢复正常。19. 防衰老，将鲜西红柿捣烂去汁，加少许白糖，每天用其涂面，能使皮肤细腻光滑，美容防衰老极佳。20. 减肥，每天用干荷叶10克，干冬瓜皮20克，泡热水喝，可泡2至3遍，连用1到2月，有去后腻、刮油脂之功效，是减肥者首选特效方。饭后45分钟至60分钟，以每小时4到8公里的速度散步20分钟，热量消耗最大，最有利于减肥。如果在饭后2小时后再散步，效果会更好。21. 茉莉花清爽液紧肤，取味全开的茉莉花花朵浸入冷开水中，密封静置数日后，兑入少许医用酒精集成，洗脸后拍在脸上，可收缩毛孔，清爽肌肤。22. 醋与甘油嫩肤，将醋与甘油以5比1的比例混合涂抹面部，每日坚持，皮肤就会变得细嫩。23. 蛇醋浸泡黄豆，以500克蛇醋浸泡250克黄豆，时间需要15天，将瓶盖密封之后，每日取10至15粒醋浸黄豆，在早餐后嚼食，对推减脸部色斑很有功效，同时有降低胆固醇和改善肝功能的效力。24. 萝卜汁祛斑，如果你脸上有雀斑，可用小红萝卜汁加牛奶涂在脸上过夜，第2天早上洗掉，坚持这样做，雀斑会逐渐消除。25. 淡盐水去角质，取一定量时盐跟水混合搅匀，高浓度，用化妆棉蘸盐水在面部轻柔涂抹，1分钟后，脸上水分蒸发剩下盐状时，用清水冲净，这样不但能够彻底清洁隐藏在毛孔中的污垢，也能去除老化的角质层，进而恢复脸部光泽。敏感性皮肤慎用。
26初泡核桃美肤，将250克核桃仁浸于500克食醋中，将瓶口密封，10天后即能饮用。每日饭后饮2汤匙，能改善皮肤粗糙、晦暗，是又便宜又有益的食疗。27糖茶水面膜。茶叶面膜能消除粉刺，去除油脂。面粉1匙加蛋黄1个，搅匀后加绿茶粉1匙，洗净脸后均匀地抹在脸上，20分钟后洗去。也可用红茶与红糖泡茶，将糖茶水1匙与面粉1匙调匀，做面膜15到20分钟后洗去。28祛痘印。5到6片阿司匹林药片，用擀面杖碾成很细的粉末，然后加1勺清水调和，用棉片沾阿司匹林溶液擦在脸上，等待20到30分钟后冲洗掉。洗完脸后异常光滑细腻，肤色边白边均匀，痘印淡化很多。做好这个面膜，第2天皮肤均匀很有光泽，感觉类似做过方可。其他小偏方：1. 眼睛进了小灰尘，闭上眼睛用力咳嗽几下，灰尘就会自己出来。2. 刚刚被蚊子咬完时，涂上肥皂就不会痒了。3. 吃了有异味的东西，如蛋散、臭豆腐，吃几颗花生米就好了。4. 插花时在水里滴上1滴洗洁精，可以维持好几天。5. 夏天足部容易出汗，每天用淡盐水泡脚，可有效应对汗脚。以上资讯仅供参考，保健功效也会因每人体质的不同而有差异。若有疾病困扰，还是要就医寻求专家咨询。今天的内容到此结束，喜欢的话请按订阅关注我们频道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